各位合作好面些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明珠。花莲一道位有配备毛嘅自然资源，环境冇受到污染，故所呢係發展無通農業、進口嘅蔬菜，還加種出來嘅優質農產品，唔但將食到好面些，還加食到康健哦。另外啊，啲古代嘅玉樹地道，本人家喊做係玉皇嘅當歸。其實到台灣，佢嘅故鄉卻到花蓮一道位嘅。另外啊，本人家看做係一種偏重開嘅非洲大西路嘅，啲當到精神人看起來，實係一個當有野味嘅好面試哦。今日就睇到民族，叫我來去花蓮，你品嘗滋補養生嘅當歸鴨，還有快炒煲湯都真好食嘅西路嘅料理哦。來哩！天天嘅行啲花蓮市郊區嘅七星潭，灘頂海流嘅節奏，海水就像蘇打樣變樣嘅又藍又透光，連登發發嘅天空，啲無謂來頭嘅世界，望藍藍嘅波浪，聽聽風搖，照定藍天白雲，雄偉壯發，聽聽台九線行到南邊嘅雍里，沿沿海岸山脈到中央山脈嘅山脈平陽。景致點清相應，雖然係暗夜嘅時節，山當吹得涼風，本人當舒爽哦。Hello， 姚大哥。哎，你好。阿老爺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開車本地叫。唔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響豐村大哥，美濃客家人，身體弱健瘦，無頭髮。第23歲嘅時節，就等等也愛歸國家人搬到花蓮，熬薑所吃，辛苦開墾，列下種嘅當歸，唔但唱係阿爸上述本地嘅山川風景，還加係家鄉血脈相連嘅印記。哇，姚大哥，你那島邊環境真係凍江誒，你島邊嘅山脈係呢片是喺海岸山脈。海岸山脈。今日啊，我來尋種嘅當歸啊，到哪島邊咧？來到係當歸啊。你阿大就係哦。你行通雷冇披落站文鄉嘅米絲哦。要，我喺家行啊下來家就披落當鄉嘅味道，啊唔過我本來撈到家係種茶樹呢。唔係來當歸。哦，就是這個。係來當歸。第一擺看到嘅。係啊，披過啦，一披過啦，行披過啦。好。唔披過啦。有冇米絲貴重哦？當蟲嘅當歸嘅葉味道。天3年還沒有人看了，帶毛誒。帶毛誒。好熱哦，花蓮嘅島邊就天3好誒。嚟見嘢都專門嘢咯。可是像安用當歸會曬着冇啊？嘛愛淋水啊，愛噴水。對啊，因為嘅島邊嘅毛嘛，該做得平型嘅地方啊呢。安用來熱咧？嚟調工看嗬，一件上到都用辦調工嚟看。哦，嚟調好啦。好。呀，安用做得熱咧啊？來時忙嗰啲啦，用嚟本看一件上到用辦。以前嗬，淺淺的聽聽對不對？啊，你係哦，嚟到當歸唔偏嗰啲米絲。可以來當中食咩？嚟到當成，嚟到當歸一件都上到安尼。哦，呀，米頭鹹呢喎。對啊，大排到嘅漢肉店買嗰種當歸啊，佢切一片一片，它很寬呢。也是乾燥嘅，也燥嘅加工嘅，來是新鮮的來食嘅，無共用。啊，也切片是切斜斜的，你覺得較泛用安尼。你講一個係切嘅食嘅，但老漢肉店嗰種燥嘅啊，哪種較好啊？當然係新鮮嘅較好啊，切嘅較好，現炸嘅真好安呢。係較好啊。花蓮天氣嘅工業化程度較大，農業耕作嘅環境較好，天然無污染嘅好山好水，當合適種草藥，對太平洋直接吹過來嘅純淨海風，因為有連登高高嘅中央山脈地帶，文化同山脈每年都有豐富嘅水氣，特別冇嘅安好條件，變做係當歸生長嘅好環境。大哥，像我用當歸啊，係哪一個季節來種，哪一個時節來採收？嚟逐年咧嗬，差不多年下左右嚟種個最適合。隔年咧一年下採收，1年都差唔多。種1年。種1年。那要按用我看佢係做得採收嘅咧？時間多咗嚟，而家冇葵花攏做得做了。
你看来条都葵花的，这个就是它的花哎，来哦。到野花装，今年要大段些，哎来忙呦完成葵出来，哼，所以按牛忙完全葵出来，这个就要赶快采。哎，要采葵是吗采熟的草，等到佢完全把大口落去吧。伊条边硬片，そうです。木质化迄个咧。真的哦，哇，姑嫂讲一年生捏都也就是差不多了这样子。可是要它上去捏嘞，差不多这个来长唔会痛脚嘿。嘛唔会啦，那像讲伊有半年以上吼，伊熟成熟度有差不多都可以采收了啦。多弄研下来贵吼，伊米丝更较重。又加卡哎，重更较重。了解。哎，有一年人喺忙无葵花喺贵半看啦。哦，一年浪漫葵花。哎，哎呦，那会不会是不会开花了？喂，绝对会葵花，迄是跟忙多啲，伊嘅品种有啥啊无共样。真的。當歸係島原上嘅草本植物，龜頭都有濃濃嘅香味。前合適中嘅天氣環境係海拔500到800公尺高，平腰通風，排水好，更有豐富嘅有機質沙質泥肉青好。當歸啲中國後，會生長到高天然將做得改革嘅景，開花嘅時節，突然飽滿，熟過後長長起來。就會淺淺的車體的。哎，我跟你講嘅2年呢都係那個呀。 2年咧睇，吼。因為看起來 no boy 可以差唔多。攞杯看外表看嘢跳中央，啊，但嘢跳冇中央。來跳。這個來跳係。特別太跳哎。特別睇哈。好像比較高一點啊呢。可是你今年現在為了我把它驗出來哦。係啊，咁可能哦，2年咧嘢。你為2年呢？做得來驗的吼。2年的怕看難過喲。哎呦。哇！寒太爬哦。天哪！你真嘅寒太哦。自由吧。但請夾嘅一米絲唔偏啊，哦，有長喎。寒卡牛誒，哇，好神奇哦！嚟個吃看哪佢食起來米頭咧？有冇？有。含較富感誒，而且我發現佢一開始的米頭會甜誒，先甜，再轉到變做富感，而且但請看夾嘅外擺啊，哇，真嘅係動態。2年3個過來就不一樣，嗰時候按樣嘅把去市場後買到嘅家是聽說較好了。當然有較好啊，對不對？如果讓他到市面上其實當到很用點地度買的，還是到中國嘅倒閉的來耶。但這樣子都會相較之下，按台灣呢咁買嘢都好嘅家私嘛。而泰州嘅很有點嘅吼，就係是乾燥嘅吼，係是泰州過來嘅，哦，家私較無按過，所以講吼，台北人哋都用泰州嘅當歸啊，咱台灣嘅當歸都較無人用，安尼啦，吼，無咧加工啦，做生鮮咧，安尼。咁像泰州嘅品種，老人咧倒閉嘅台灣，佢叫嘛檢查咧？當然啦，伊泰州嘅氣候嘛有檢查，像同台灣氣候無共樣啊，哦啊土壤嘛無共樣，伊生長環境無共樣，安尼啊，當然有品質有差。差到哪？當然啦，你台灣較香啊。哦，米頭較牛啊。較牛走。聽眾有當到觀眾朋友同我共樣，唔了解上當歸家嘅秘密上面嘅秘術，係個講責任來發揚嘅，等到一被生出來過後，個曬到天空去種，係阿爸教佢嘅種法。次嘅當歸對頭到一被都花，歸頭都有用處，還做得拿來做養生嘅食材，未有當到嘅做法咯。兩下就帶定現改嘅當歸，你來去學做料理。太公有冇喺度按3當過啊？做些公料啦。哦，公料，你阿 V 係嘛神？歡迎過嚟了。太姐你好，哇！太姐，天時安年你都帶木匠係嘛？俺係拄好手術過後，哦，做手術，較強公先啊你。今本來做當歸料理本人食。好啊，當歸大餐哦。在秋曲太子，中辣客家人熱情嘻哈，回身呢散發出客家人質樸善良，內地都做得落腳嘅甜心。蘇杭拿的落餐，仲係吃菜嘅主定各種食材。呢番作項對食材、土天、老成法做得更多有來有去。
係一個奶味都表現出真性情嘅熬夜。太前哥講係好做料理，你有冇行到入來啊？對，涼還有熟，青豆鴨貝，鴨本地嘿，對來講當歸鴨貝，好，做當歸鴨嘿噃，哇！啊，民主，剛魚底杯牛我去，哎呀，魚牛，我想到寶哥香，我覺得它的口感能像馬鈴薯哎，當歸嘅風味啊，它跑到湯裡去了。可是呢，呀個當歸純了甜的味道，而且是清淡的甜味，這樣子。也是新鮮的當歸去煲。民主，剛魚底杯牛我去，哎呀，魚牛。 Oh my god！那你要給我道具吧。不用拿它，就這樣很乖。 No，他生氣了，你快給他摸，等一來耶。已經乖啊呢，你會喵喵，可是喵喵。他已經發出聲音了。呀呀，不會了，呀，不會。民主，你過來，給阿伯過乖，你同喵喵，哎，你同喵喵看看，哎，鴨子，呀，重嘞。唔係，安尼你過乖，怎麼抓它？安尼數啊，安尼兩隻，好，安尼，哎嘿，安尼。哦，呀，好了，乖，呀，好吃哦，當歸呀，不要掙扎，乖乖啊，呀，哇，你看那阿伯，你看那，呀個修個封面的飯阿伯吼，嘿，你看那你都要到邊度去加修去加色案呢？對呀，阿姨都青彩色，啊，因為阿伯要修幾久的做事？看是差不多8年1年這樣的8年1年就做事。這個熟的呀吼，攏有夠久啦。而且大姐你懂下記的，你敢判得設計？啊，冇法度啦，也上來本人事的啦。好吧，那就是你嘍，走嘍。好，我們要去當歸料理了。現改嘅當歸，現吃嘅飯阿伯，因為呢個食材做得講係清奇，一些都唔會好笑。喺台灣，當歸算係藥食同鹽嘅作物，也個見米絲感，有啲嘅比薩，算係溫和，有發熱補血嘅功效。喺藥膳方面，請接上看到嘅就係當歸羊肉、當歸鴨也的料理。好啦，大姐一下也個已經洗槍嘅吼，可是家對洗家難洗嘅，上不要個咖啡色嘅皮行會弄太冇咧？這唔是啦。給有嘿，了你個有營養，有營養是不是？好，可是這鬚鬚呢？這都唔買嚟，個洗個都唔買嚟啦。大宋哎！哎呀，唔怕啦，俺哋青豆啦。青豆可是種6年呢。唔怕啦。啊，我帶回去好了。哎，好，那給你都帶回去。快泡茶。原來是那麼細的，不要啊。哎啦。不要誤會，按 U 的這樣磨。哎，等切起來。啊，切等下你還會，因為你剛才做個啊，不要做個當歸鴨，該不會是按規條不用落去哦？做得啦嘛可以啊，俺哋都同伊切得啦，俺哋同伊切，太記都同伊切。哦，切一節節，你不用去保安呢，是不是？將個細條，俺哋都可以留起來做涼拌。涼拌哦。啊，葉邊呢，俺哋又可以花捏花，捏得裹麵粉，再嘢將日本的個啊，個甜不辣個啊。是那個當歸啊，其實暗後會混用出來，它對身體有沒有什麼健康？有啊，個涼補，俺哋做下去哈，個涼補是那個會抗老化。抗老化？係啊，真的呢？那我直接女人的聖品，這個是女人的聖品，對嗎？會抗老化。哦。啊，煮當歸鴨啦，哈，用兩片。哎，其實好吃哎。佢都冇無毒的，你看啊，伊種啊奶地杯啦，啊冇嘅啊，冇曬藥嘅，攏嘛嗰個全部嘛可以食得。次嘅當歸有當多種食法，調做得不同。
也被做得拿来煎卵、酥泡，有嘅件还可做得做冷盘、冲茶，唔但像是沙沙肚地嘅食补好材料，咪系欢迎家接上饮用嘅西活汤主要成分之一咯。好，太姐，你又讲来做一个当归鸭，是已经准备好势耶，阿伯已经变了呢。给参汤好。有一些通过的吼。通过的，啊先放伊。故说要跟阿伯先变落去，再个变完你的当对归哦。嘿，再再变当归好伊。全部变落去。嘿，全部拢去。太多料了吧？唔怕啦，自家种的啦。哇，而且这全部利用盐的呢。哇，太姐家去楼下利用东西，容易最好的嘛。系啊。唔是落那个柑橘啊、盐啊，也得。盐唔是啦，因为当归的吼，伊自家有给甜分出来。啊，第一眼咧好的时间，煮好的时间，湿的时间，不用是米酒，味道又够好。真劲哦！不过太姐，也个当老百姓嗰种当归鸭汤啊，全部糊糊的，也个薄的、旧的，没有变到嗰种色系嘛？唔会啦，因为你新鲜的，啊，老买买的吼是有看守、有晒过的、调真过的吼，那会有，每眼咧新鲜的当归放下去，那个清甜个香。安样又简单又日常嘅米线，高一百认真嘅食材吃，唔是要强大嘅调味嘅道理哦。盐上不改，等基本嘅过程当中，抽曲子调料嘅老面粉调水，当归叶圆圆嘅落落去，准备讲俺啷个一出自己家创造嘅好料理。好呀，落泡呀个嫩的叶呗，当归叶呗，这样洗啊，糟糕啊，湿中我们的泡。哦，而且只炸一下下而已吧。哇，上班还这个泡够冻的东西啊，茶米的叶呗啊。好多种叶子都可以捞起来安尼泡，等下不饮食的腐折本就会当好舌头。刚开始用那个当归叶捞一泡，是你自家想出来，也系骗人有做过。自家想出来啦。真的。啊，都以前都冇买个好食啦，都也要从那四川拿，也要来泡。生日按度啊，兄弟按度啊，万岁时间用种个当归，也要放喺这个天内下，按浪费啊，啊都想办法，哎，了还可以做菜，还可以是做甜不辣。真的，哇！古时候也一多年也都细细时节的回忆咯，对不对？细细嘅回忆了啦。头摆个年头较辛苦噶哈。高等面糊嘅叶白，落入泡过后，当归天油嘅香味老甘味高用，散啲空气地度，当归嘅叶白煎软，系咸油绵绵老湿补嘅家常料理。处理下时节，温温嘅火煲出来嘅当归鸭，小碌碌嘅起泡料，天气无改嘅时节，上人嘅系当归清新嘅刺，老暗牛嘅甜完全搭配。行我哋马街喏，来去食几料。你就来，我来试试看，我来煮个当归料理哦。而且都要到夜市饭，现在当输送的。对啊。西面的饭店啊，糖都厝的都叫顺丰，还有别的都料，而且看到过一丝牙很强哦。对啊，来。看看，心肝就会很开这样子。先喝当归鸭汤，当归鸭汤。哇，这个汤很清哦。给当归鸭，当归鸭，可以吃，给粉粉是。而且你说会那个养颜美容，哎，还抗老化。抗老化。好，试看看好什么？好吃。对呀。好，你先试看看好什么？那个米很轻松哦，哎呀，而且无像一般感觉到食到嗰种番药菜啊，或那种冬腐的米汤，它这种苦中带甜，各位呢嘴面呢是有一些甘甘的呢，好棒！哎呀，给没做得吃了？哎呀，这当归啊，新鲜的当归啊，做得吃啦，吃到去粉粉的。没想到宝哥黑，我觉得它的口感像马兰薯哎，有这样好。它是已经分开了耶，你看散开来，宝哥哥黑啊，当归的腐味啊，它跑到汤里去了。可是呢，也给当归纯的甜的味道，而且是清淡的甜味这样子。也是新鲜的当归去煲的，所以嘛清甜。俺来吃这款的暗牛。很好。那个牛含皮哦，牛当盆呢。这个熟的鸭味啊。对啊，而且我发现哦，鸭不同啊，其实完全无加那个调味料，就是鸭味当归清杯米加一些米酒落去，其
也就是会编出暗号的米西耶。哎呀，所以讲那边天然的条件吼，都比较好，对啊，来说种出的东西吼特别清甜。从大哥身上感觉到那种农民啊，他就默默的做。其实你是种的很棒，给你一级棒，一级棒。他很含蓄这样子，然后生要不然是要给泡，要给嫩的鸭呗，当归鸭呗，当归鸭呗，来试看看。好，而且它那种香酥的味道，鸭它就批豆哎。要弄白斋啊，要用弄白斋。啊，煮好了，啊，落去养那个黑有白。哎呀，蛮快出来，给蛮快出来，弄法。它的口感不一样，有一些脆脆的。冇昆阳哈。看下以後沙定以後食就自動好食啊！而且係煮好後呀個有法到地度，一看嫩。不說改個當歸米頭，它不會像這個這麼濃。給落呀，落呀，給落呀。可是它是那種很清淡，我覺得連生人呢就會加酥的的嘞。係啊，嚟，我那個煎卵，要未煎卵，嫩要未嫩要煎煎卵。有冇昆陽嘅哈？米頭有冇？冇昆陽，而且你要熱你要按泵啊。給阿倫這個阿伯給上嘅啊。真的哦。給阿伯這個上嘅。冇乖。用細細嘅當歸頭切做隻冷蟲過後，搭配到嘅米嫩子來做冷盤料理，食到最空肚，唔但將冇市場好賣嘅當歸膚色嘅玉米，口感鬆軟鮮甜，夾最美感。按樣貴種做改變我想象嘅當歸料理，對我來講係全新嘅體驗，留最強嘅衝擊。像暗號嘅食材啊，其實當少年啲講原來。是奇奇耶，是呗？它是這麼的按咪咪，然後是以外，而且係輕健康食呀種當歸的方式。其實我覺得當中都台灣呀部分來講，還沒太加就了解耶。佢從泰國你嘅樣時都天后來講，佢都800數就開始種誒，佢樣時講緊很用嘅咧。條擺氣候較準爽。然後較真爽，較真爽啦！一年四季嘅較均勻，然後說熱天哦，種10萬年，種金幣都10萬年，哦，種氣候變化較大嘅，所以咧東西哦都較快種，係咧。手上嘛冇過好啊。對，不過爸爸那個年代嘅樣時種起來家私會較好嘛。那當時嘅家私是有專門有啲藥廠嚟收，唔是安尼。有收就唔是講講今年買唔出意啊。所以那當時是安尼。啊，然後都面冇嘅收嘅，都係靠自家。靠自家種去買。對，就太辛苦了。咁喺我泰國你做馬上老幾隻下來咧？都條擺啊，把專門辛苦嘅種吼，啊把磨出來像講吼，如果冇留乜嘅東西，下來留當歸，我講。就為了紀念阿爸，當年都種掉嘅人。爸爸給我時就冇留東西，他就是跟你們講嗎？你就那他就是留這一片當歸園給你們。其實人家都會數省啊，也像是紀念爸爸哈。太極你加過來過來就天天叫他種的哦，好辛苦哦。不會的啦，我較多年就了解。種了賣無吹，真是我哋嘛都艱苦啊！伊人種啊一年嘞，冇人來同我哋買，真是嘞，看啊規片都開歡喜嘅，心肝肚嘅嘛幾痛啊！我哋希望講，我哋辛苦還有代價啦，可有他講人接觸到我哋嘅當歸，一聽我哋當歸真好，品質嘛是比人都比較好。所以我都純粹我爸爸會嘅下去，即係說我冇留乜個本命，我留咗當歸子本嚟傳承下去。所以我哋都明年都種，買冇出去嘅時間，如果留不住唔怕，明年還綁起嚟去，明年還在種，還有像我客家人嘅硬頸嘅精神。喺台灣，市面好賣嘅當歸，有經常客家對中國進口，稍有當道風險。當道從猶太國一樣嘅西港中人，堅持用友善嘅方式種出品質當好嘅當歸，所以才並唔過便宜嘅進口貨。
艰辛嘅兩公婆無奈何用耕種以外嘅時間來買雞排，做些生意來打家訪。當到食材可以來從喺土地節氣嘅運作增油嘅，實際就係帶定記憶、開定情感嘅，有無平凡嘅奮鬥故事，留生命經驗。當歸做的藥用來治療各種病痛，到筋到發都做的變做係食材，滋補又養生，係大人細子都合適食嘅家常菜喲。接下來呢，民族帶定大家嚟體驗飲蛇肉誒，看嚟也嘅當年出名可以來係清好嘅幫助菜啊！我見過幾道鋪，正做的係變做蛋糕嘅好料呢。來哩，哇！我老阿舅子啊，又到一頭味嘅，唔知一頭味嘅前面到嘅蛇肉嘅麼？攞你哋都看下哦。嗨，阿舅子，来啊！我來了。啊，你来了。阿舅子，阿老一個一樣幾頭味嘅哦。好，哇，一頭味咁前面到嘅蛇肉誒，我后边有时候在菜园旁边点的，讓我看看你上哦，很強哦。很强啊。間風叫太子，人家喊佢阿嬌兒，菜地好老人，人細細隻，手腳伶俐。雖然已經都會向清福嘅年紀，不過還係喊下來嘅佢，萬難一去打工，人哋會食落嘅，翻到市場上去賣。每因為係嘅蔬菜嘅關係，客家話原住民話都靠唔忘記哦，不愛當屁股。阿舅子，請問一下，一個蛇肉嘅啊，我當樣嘅環境你都較多，哎，那個炒的比較多啊。有草的地方，所以它也怕太陽。怕太陽，曬下去，它到晚上去睡覺，白天早上起來吃東西。啊，不就跟我一樣嗎？哎呀，跟我們人一樣啊。哎呀，就來聽 Q 他來做好嗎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可是因為我有點，有一些癢啦，我自己有戴手套。啊，你也戴手套？我戴這個紅的，我每次去剪刀是我戴紅的。蓋上，蓋片，又炒，哎，走，有炒的地方。那你比較多草哈，看陰涼，對不對？你把它給它裡頭啊呢？哦，在哪裡？有嗎？有這邊。我看到了。你這邊，阿舅子，小心，千萬不能踩到。這邊有，這邊。這邊也有了，這裡，哎，它怕熱嘛，哇，起來嘛，哎，它真的怕熱哎，你看，哎呀，它一鬆起來，佢就抗落去地度哎，哇，這邊動太早哦，抓給你看，跑來這邊，好多，很熱嘛，你再弄一個，我再看清楚。這樣哈 ，Oh my god，啊你哈，叼起來，不知咕咕咕，它，啊你好哎，好。你要是條這種貓，我唔知佢混精。跑來這邊，好多，很熱嘛，很熱，它跑來這邊。Q 哈，你看它住在一起，有沒有？它跟我們人一樣的。有黑 Q 哈，它 family 對不對？地球村這樣子，蝸牛地球村。我好害怕哦！這邊呢也是很大，這個。阿舅記，它是不是在？這是它的便便嗎？對呀，這個大便。它大便。它大便的，很熱。所以說。阿舅姐，你剛剛講到幾講你頭塞啊，都一天過後出來。哎，可是我想知道，他吃什麼啊？12點多，他隨便炒也吃。哦，你說12點多他怎樣？中午休息？不是，晚上12點他會出來吃。真的？然後會什麼該？隨便啦，他炒地瓜葉什麼他都要吃。炒地瓜葉？地瓜葉他也要炒啦。要吃啦！哦，而且番薯葉哦。蛇肉嘅全世界各地都有，不過冇咁樣種類嘅蛇肉嘅，太細咩差咁多。面頭前列嘅天天嘅熟嘅係，
学名地主太蛇路诶，青苔做得有21公分安长哦。一般生发地确实有植物做得大日头，含加当少年校草嘅蔬菜。阿喬姐，甲愛去哪道邊嘅鹽較多啊？人做新吼，人会种番薯啦，种土豆啦，迄就较有口。那人家唔好想講伊條嘛，該土。袂啦，哎呀，有熟悉我才有去扣，无熟悉我唔敢去扣。按用鹽做來高好啊！我留去處理高呀嘛，該怎做得賣冇？哎鳥啊，鳥起來，伊無鳥吼，用安尼對邊邊伊無愛。伊講有肉咧較，安尼鳥起來，較鳥起來。清氣。就一下已經早晨頭10點人嚟看阿嬌姐啊，一下像一下平常時按用嘅時間已經冇鹽嘅，對不對？無啊啦，傷熱好傷熱，頭來到6點吼，6點半7點吼，攏密起來啊，密起來，也藏起來。哎，泡這，你看看。對啊，而且阿嬌姐像一下按捏啦，正經按捏你。按用出來做啥物動辛苦誒？再艱苦哦，愛啉來啊，愛錢啊，愛啉來啊，我就來啊。對啊，啊叫你約你幾點來啊？誒，叫你來去扣啊。啊，你幾歲？我65啊。65啊。哦，65。介辛苦哦。啊，袂啦，做工課，咱忝咱就休困安尼，敢若運動安尼，啊一半時啊就去扣一個肉粒啊安尼。阿喬伊老鹽蛇路誒。看做係伊平常時嘅運動老休閒，鹽到有一定嘅量，個處理好，買本店方做料理。也啲愛看來當地人講鹽鹽爺爺蠻耐嘅所嘅東西，再有到嘅健身人、老年出名朋友看做係真好嘅料哦。好，阿喬伊一下讓老記做出來咧，鳥出來，鳥出來，哎呦！安尼，咁未甜啊？袂啦。阿喬伊按用乜嘅感覺啊？什麼給你看看。換我。哎，你放心嗎？啊，你放心啦，放心啦。我不放心啊。我弄一個，等一下你弄。你再弄一個，我再看清楚。哦，這樣哈。Oh my god！安尼哈，安尼抓起來就好了。那個腸子啊，不要，通通不要，腸子不要。不要。來，給你看看。好。要吃到它肉嗎？要啊，我手都按呢。啊，你要吃肉，弄到肉才跳得起來啊。哦，較大力者，較凍過。哦，扭起來，叼起來，叼起來。不知咕咕咕，它，我扭，快緊，我扭，快緊。被我弄破了啦！沒有關係啊，我弄。人家在擦啊。好，你要是條呢度，我唔就去分鐘，要我食，那個才咬起來啊，好好食咧。你要好食咧，做朋友誒。做朋友，而且你要我一天攏咬20外斤、30外斤呢。這真的很難呢，要頭髮給黏住面同好食按牛的東西呀。他都沒有挑起來，哎呦。回家呢補來嚼，會來吃哦。對呀。天哪，唐公家底肚懂會不會有一些寄生蟲不會啦，你好好弄好，就很香啊。殺菌那些嗎？弄個殺菌下就無啊啦。我大概我囡仔攏嘛燉來食。真嘅啊？啊。啊，洗了水無？啊，你囡仔洗了水無？小姐愛就好啊啦，小姐愛就好。我是講因家安尼洗了有水無？啊，袂歹啦。看到阿喬伊同熟絡嘅處理蛇路嘅過程，但除咗因素以外，睇係人唔係知道當地人樣。新聞當個有嘗試做得看到，食蛇路嘅睇到寄生蟲嘅報道，佢哋案例基本上就係因為嘗試引起嘅，故所基本人也好好來學。蛇路嘅安樣嘅兼有好食老味鮮，離開嘅等人下嘅阿喬伊，喺我入中下做料理了。Hello，嗨，明珠，嘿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來歡迎光臨。裝修前開始，沒有啲審查客家人，落線阿沙利嘅記，點上時節加到8年，開始啲亞啲土地康當建。有一身好淑女，尤其係面色老酸辣湯，含卡希家嘅招牌料理，
细细嘅店面，撒空等各种普通才有本人讲起嘅好面食。面上随着人传说打开来，变做系菜天人一天会食嘅面食咯。哦，秀婷姐，牙给刚刚有洗过水的吼，可是胸部还有一些，我看它好像有泡泡的，我用该洗。也做用高温啊，高温捞去冰到盐，捞去个泡泡煮的，我照摕去啊。真的？哎，可是你用无先滚水都凉。唔是滚水，用个高温捞了水煮出来，冇冰水，冰水哦，个热落会较硬。会硬掉的。哎，你用安尼煮哦，热落会冻球。好。可以中火。因为我有被行前教育讲哦，一定要高温那边杀枪了，那个有寄生虫呢。唔系，人家落去煮的时间就捞去杀菌的。好。人家做爱捞去变，容易出水。对。哎呀，而且真的哎，可以出水耶。冰到盐。不用盐的嘿。盐多点盐。好。做嘛该要不用盐嘞？不用盐，捞个热热色，就要走出来。哇！我哋安尼紧煮咩？啲水要紧走出来咩？个垃圾热要紧走出来。所以讲安尼落嚟一天冻枪，紧就几到安尼高温就去杀菌好多水哦。盐酥的蛇龙肉，大概就它条。就有个呢盐酥的香味。Q 弹又带劲。对，就有啲面讲，然后佢好做台湾鲍鱼。真的。就几到安尼高温就去杀菌好多水哦。紧煮紧倒，就要紧走出来。哇，因为煮出按都水了呀，完全没加水啊。哎呀，加个本身的啊，本身佢有水啊，有个安尼热热啊。而且做嘛会变薄薄诶。其实臭的啊，其实安尼臭的椰丝有冇天然的那个臭的了对吧？按用煮会煮几久诶？他们就煮20分钟，捞了水拢煮糟退去。煮本去安尼当有确定的杀菌。煮到比水糟呛呛诶。可是按用通后生就做的开始来做料理吗？通后生吼，我拢按冰去冷冻。低温杀菌。低温杀菌。浅浅的欧洲水捞盐水，低温度烘，慢慢的煮本几糟，再个留起来，用紧流嘅清水来洗，搁种落退嘅地度，冰落冷冻库冷藏1年，经过按度重复嘅处理，洗落嘅总算变做系做得实用嘅料理食材咧。也出艺术到分样嘅牙面，关键就系啲料理嘅方式，捞高本来煮熟。小김姐，你下个高本食拳、大本咩食拳高诶，推平头诶，下个食落诶。接下来你要先讲来做嘛个面头诶咧？先讲炒了香蒜、西落哈。西落诶。然后你也先落去煸过去香。检查青头。检查青头，煸过去香。姜嘛不用动刀哦。安尼当要香啊，伊姜嘛香，个蒜头会香。还有个蒜头来这位安尼香当要辣，好，这个。你还好嘞吼，按冰落去炒。带葱那个西落的用啊，它算是嫩的吗？其实我们的炒葱就要用。按处理好嘞，高温低温拢煮好嘞，当嫩嘞，QQ 嘞。QQ 诶。按冰落去炒了吼，按那冰。那个调味咯，好，我都炒辣油，因为不用辣油，用一些辣油，一些辣油，一条油，一些嘞，米酒一些，乌醋，黑醋，黑醋，哇，看小김치啊，按流量数叫就低，你应该本来就是在家里面懂不会煮，快餐堂对不对？没怎么煮啦，都煮了些啦，对呀。好嘞，倒落去嘞嘛吼。这感觉是一个浓厚嘅红酒菜耶。哎呀，跳油膏。冰落去较香，安尼炒吼。哇，感觉真的要配一杯啤酒哎。安尼好嘞吼，这样就好嘞。
这个金杯米香东西，切莲菜比偏香一下。嘿，偏香。放辣辣快炒过后，将料理海产用的用切莲插、蒜头米、豆油米、猪牙豆来调味，变做三味小米，咸又香，係市場上親接看到嘅料理方式咯。另外，射落嘅肉膏粉，可以喺個後留起來。小鉗子準備教我做另外一種椒鹽嘅做法咯。好，第二個呢，射落已經酥破過後皮了，很香哦。嘿，挺巧哦。我越來越感覺可以接受它了。椒鹽的話，你叫我會先用辣椒來撈蒜頭米，伊比較香。嘿，當香嘿，炒下蒜頭香氣炒出來，嘿。嗰邊有一些蔥花的吼。哎，好，蔥花春杯梅，先梅香當落。我覺得它是味道取決，對不對？對，它那個蒜味，均勻撒上去。胡椒鹽係下冰。嘿。好嚟咯，按先杯米當冰嘅嘅蔥花落去，嘿。小甜甜，人家塑膠身體懂流量的。我看，就是要那一種，你知道？好咧，安尼嚟做好咯。哦。嘿。聽講，亞射落嘅肉做得講係年出名料理地度，米是清好嘅黃酒菜喲。唔但搶好食，還卡做得補身嘅食材。冇一下功夫，椒鹽射落嘅肉掉起來咧，用野菜簡單來煲煮，又係另外一出清新好食嘅湯品。今日你做出來嘅射落料理，上來係乜嘅明星哦？來試試看下了。秀琴姐，今日我的第一次獻給你了。因為呢，我忙實施過一個射落誒，其實來之前正經有一些強強誒，唔過呢，看講按用等嚴格的處理它過後，哎呀，我就品嘗一個好米絲誒。哦，一聽清好食的啦，一聽清好食是不是？又安全。好，又安全吼。就先做嘅先食，先來試下啲炒嘅，好不好？好。射落嘅有本公用嘅較好食冇？沒有。處理後就當 Q 當好食。處理後就好誒。好，那我就批點切點菜了，點一些米頭丸誒。這樣切點菜的味道都清香。加個口感嘛，是一種一種海螺，脆脆 Q Q 的。這樣的處理得體，然後剛好，我們用冷水下去洗過它，它就很 Q 了。我按油一軟的。而且我發現呢，秀琴姐，你那個素泥真勁濃厚誒，你的調味啊，你這種調出來嘅米頭，不過係炒麻嘅海參也好，你的這個醬料調得很好，都好食。按自己啦。太子剛來試下嘅鹽酥嘅，鹽酥嘅射落肉，看你口感有香香冇？那個就較香，口感係香香嘅。較香，啊，佢有個那鹽酥嘅個香味，較好食。而且沒冇乜嘅講會有奶味啊嘛嘅，都不會。唔係用細槍嚟，又有豬槍嚟，都唔會有個奶味。又安全。我覺得好配酒哦，都比那種很是下酒菜，很好吃哎，Q 彈又帶勁，而且呢，吃起來會吃到有一些窮飽。對，佢有點面講，然後佢合作台灣鮑魚，真的，它的名字又提升了一截。這出射落嘅野菜湯，食到最空度冇上嘅奶食米，係有啲會甜甜嘅嘴味哦。小鉗子講，人講嘅野菜，行介朝定節氣嘅時點有改變，尤其係原住民老漢人之間嘅飲食文化差別。佢下到行卡地的，啲各嘅季節地度，在各種植物，啲自然地度得到飽滿嘅力量。太子，我今天呢，真係對你懂披風誒，你知道嗎？因為我本身來之前呢，就會想講，要給蛇肉誒，我小時候都會養蛇肉誒，我都會抓回家養。啊，今天要吃它後，其實克服心理障礙，我覺得你係愛懂太天書嘅人誒。因為啊，你都會處理，剛剛我發現你就是很用心，各有懂得鋪車，然後你是把你下嘅我識到嘅東西安全啊，你好像也是做本自家使用嘅，按照顧完嘅。係啊，按自家唔敢說，都唔敢做本嘢食啦。這很重要誒。
太子，你变出那种好的厨艺呀，吼，你迄对那个就开始好做料理耶。我差不多20年了，20年前做。这样生嘛个基地，因为你讲迄没有你客家人啊。我没有你3年加来的啊。谈恋爱。我天然做来的啊。天然做来呀，哇，太做一做晒。俺那底下待了30年呢。俺差不多20年前，住喺伊个山东老乡啊，伊就。做面店啊，就欠人手啊，就喊我有天数做啦，做了就自家出来做来安尼。哦，你最早接触到手艺就会引你嘿，因为其实煮牛肉面的啦，面食、水饺、酸辣汤是我们的招牌。俩就讲加条臭菜啊，客家菜的的。作为20年，都两下来，董主刚刚看到有董人哈，而且全部会菜梯，你好像把这里当成是家里的另外一个桌下去用哎。佢就亲捧场啦。但是讲作为20年啊，有嘛个你这个习惯度记忆清楚的无？记忆清楚，做上海吼，像去武汉人学青岛噶，个较煮较慢本几身诶，其实冬天哦。冬天都来个柜台练嘛咯，等俺叫诶，无好食，做嘛开那个春堂，俺就是一样菜啊，种啊200块的菜的钱都系用得的柜台本来就做咧，个叫做例外，俺叫人客亲好，叫做等下叫佢讲慢慢的来。对好路到客家，对山东到朋友，台湾到方有同道相宜嘅成分内涵。大家乡镇都有算係自家嘅風土和飲食秘密。小黔子嘅料理，簡單加上，則有一種親切嘅香煙啲，得到各天精神人嘅傾聽和懊惱。三味地亞到位嘅，得到嘅啲種看到嘅人生百態，還較了解愛煩惱、愛溫暖嘅道理，顛倒成就出還較純熟嘅作特香煙，和眾人形容嘅生命經歷。天天的行地把脸開發嘅田順巷，牛年帶的牙去探前喺對土地上孕育出來嘅風味作物。牛年呢對食材出發，從傳統到創新，變化出作蛋糕各種可能。看起來清晰，實係清純嘅幸福感覺。喺花蓮也在禮場當中，親人甜香提嘅好美食。無論係猶太高粱公婆，也係樂見開朗嘅小黔子，也對牛年無窮樣嘅生命故事，本色彩無窮樣嘅味道，一絲一絲嚟累積出，算係菜地嘅特別飲食風情。我記得咯，料理就係一種情感嘅延續。下週好美食，我哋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